情不對，未反擊過已後退，仍憑着耐性與骨氣，維持自尊撐過去。誰強忍，誰唱首誰便算勝利，極不衰。仍然共你企在這裏，捱着等身邊指控死去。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。誰人又可控訴也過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等荊棘滿途全枯死，這盼望很悠長。